样的。5、6、7、8呢有变化啊，看5、6、7、8在哪里啊？5、6、7、8，我们1、2、3、4，左脚在前，对吧？然后呢，5的时候呢就把右脚搭上来，然后我们就是交替一下，然后这个右脚。6的时候呢交替一下，这左脚，然后再是交替右，交替左。那这就是5、6、7、8就结束了。手呢也很简单，我们就是把它打开就行了。手心稍微往下往后一点。好吧，来，那我们把手和脚一起加上啊。我们走完了之后是右脚在前，然后5的时候就是5哒哒，6哒哒，7哒哒，8哒哒。这就是第2部分结束。我们把1、2、3、4加上，好吗？来，预备，走，1哒哒，2哒哒，3哒哒，4哒哒，手打开，5哒哒，6哒哒，7哒哒，8哒哒。第2部分结束。我把第3部分从1开始啊，第3部分往右走，先是一起1、2，走2步，3、4、5。好，现在左脚在前了，对吧？然后把双手打开，我们走的是迈上右腿，1、2、3，点一下左腿啊，缓冲一下，然后变成这边5，这样7，往上拍就可以了。就是1还是一样的，2也是一样，3、4呢，我们大步的走2步，3、4走2步，5那个3大就是2步，然后再是一个，那就相当于它是左脚在前，好吧？就是中间的那2步呢，我们变成了1、2、3、4，那个3我们大步的走2步，找到队形，然后第4步的时候和原来一样，我们练一下哈，来。是往右走的时候，第3个，预备起，1一样的，2一样，3走一大步，后半拍再走一大步，然后4哒哒就结束了。预备，中间的部分，预备起，往右哒哒，往左哒哒。交错，哒哒，转哒，转哒，回来了。从头到尾来一遍，好不好？上啊。走，1上，2上，3上，4大，5大，6大。Dos pasos me voy sin mirarte, tan lejos pincel. Dos pasos y ya te olvidé. 3 pasos ya son hacia el este, el sur el oeste. 3 pasos creo yo me parece. 6、7、8。Quiero acordarme, 4 pasos ya sé. 5 pasos hacia adelante. 2 pasos me voy sin mirarte, tan lejos pincel. 2 pasos y ya te olvidé. 3 pasos ya son hacia el este, el sur el oeste. 3 pasos creo yo me parece. 6、7、8，打开。
quiero acordarme, 4 pasos y...